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是5月28，诗篇19篇14节安尼讲：耶和华我的石盘，救赎我的主啊！愿我的嘴所讲的，心所想的，伫你的面前得到接纳。三甲来祈祷，做阮石盘，救赎阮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创造天，甲天踢开，创造地甲地上的万物，将活开赐予世间人，赐身份予伫地上伫生活的人的真活上帝。主啊，你用公义施行伫地上，互阮受选召来行仁爱甲公平。主啊，今仔敬畏你，专心倚靠你的，你就赐权柄，互因成做儿女，也伫生活中享受丰盛的稳定甲快乐。主啊，求你将你的教示指示阮，互阮的心神活起来。主啊，因为你是阮的石盘，你是救赎阮的主。愿阮的嘴所讲，心所想的，伫你的面前得到接纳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